在性受损是很严重的事情，因为美国的这个美元呢，是全球的准备资产、准备货币，而全世界有很多人都收藏着美国的公债，所以如果一旦美国政府开始违约了，这些公债就会出现脱售的狂潮，所以这个会对美国造成非常大的打击。所以到那个时候呢，整个股票市场了、房产市场都可能会发生大乱。你看，从六月到现在，他的预测就离谱到这个地步。所以头一个就是预测技术太差了，第二就是，比如他六月的时候太过于乐观了，而这乐观推估呢，显然是全部都失败了。当然，对于成长率、失业率的预估失败，我觉得是可以想象，但是对通膨的这个预估失败呢，那是完全因为他一直认为这个通膨是暂时现象。所以他的政策始终都不调整，就是因为他坚持这是暂时现象。可是目前看起来呢，他其实这次已经开始做推估了。他说，如果目前这个情势还能够维持现在的状态的话，可能到明年中的时候就会说在。那如果这个各方面的这个走向呢？都不会有什么太大变化的话，到明年底会升息，所以他已经透露出来一个时间表，他只是要到十一月的时候呢，要正式宣布到底。很多人呢会因为美国率先缩表升息了，所以很多资金就从外国就开始涌向美国，所以各国的这个资金都会发生短缺的现象。如果台湾也是如此的话，就表示呢，台湾的这个资金供给开始紧缩了。所以台湾可能会被迫要升息，甚至为了要维系资金不至于快速从台湾流出，可能升息时间会更早，而且升息的幅度会更大。所以我觉得台湾It's just very important that the debt ceiling be raised in a timely fashion so that the United States can pay its bills when and as they come due. That's a critically important thing. The failure to do that is something that could result in severe reactions, severe damage to the economy and to the financial markets, and it's just not something that we could contemplate, that we should contemplate. 他有敦促美国国会要赶快提高这个举债的上限，因为他认为说，如果到时候美国不能够支付账单的话，就会造成严重的问题。因为像现在那个就是民主党的，他们打算通过一个法案，跟目前看起来共和党就是非常的反对。So my advice to this Democratic government, the President, the House, and the Senate, don't play Russian roulette with our economy. Step up.And raise the debt ceiling to cover all that you've been engaged in all year long. So no effort on their part to describe our position as irresponsible makes any sense because the facts are indisputable. It would cause unemployment, which we've worked so hard to bring down during this COVID season, to spike up again to as high as 9%.And as much as $15 trillion of household wealth would be wiped out of existence. Every American family will suffer from the Republican desire to play political games and send our nation into default. 美国的这个政府，它有一些债务呢，到十月大概中旬的时候就到期了。如果十月中旬的时候它没有钱付的话，他就会被迫就宣告，就是美国政府违约。It is imperative that Congress address the debt limit. If not, our current estimate is that Treasury will likely exhaust its extraordinary measures by October 18th. At that point, we expect Treasury would be left with very limited resources that would be depleted quickly. America would default for the first time in history.The full faith and credit of the United States would be impaired, and our country would likely face a financial crisis and economic recession as a result.
它的后果是很严重，会让全世界都对于美国的这个再信呢开始发生怀疑。而他民主党现在呢，他要做的事情就是他尽可能拖过这个危机。他拖过这个危机的手段呢有两个，一个就是他把这个暂时这个禁止这个举债的这个上限呢把它延后到明年年底。但是同时呢，他希望通过一笔预算，就是给政府一笔紧急的这个款项，让他可以在12月3号以前呢都不至于发生违约的这个情况。所以这两个呢都是缓兵之计。那拖延到明年年底的这个上限呢是时间稍微长一点，而紧急给美国政府一些资金让他可以渡过难关呢是到12月3号为止。所以如果到了12月3号还没有能够解决问题的话，那也许他可以透过那个延缓举债上限的这个决议呢，也许可以让美国政府拖到明年年底。问题是这两项，不论是紧急给美国政府资金，或者是到明年年底的这个上限还能够持续，这两个都需要共和党同意。 The Democrats will do the responsible thing, the right thing, the thing that's been done for decades by both parties, and vote yes. Now, if Republicans follow through with their plans to vote no, they will be on record deliberately sabotaging our country's ability to pay the bills and likely causing the first ever default in American history. So look, Mr. President, for more than two months, Republicans have explained that the unified Democratic Party government will not get bipartisan support for a debt limit hike while they ride a partisan taxing and spending spree behind closed doors. It's as simple as that. Bipartisanship isn't a light switch that Democrats can switch on when they need to borrow money and flip off when they want to spend money. 没有通过，那么美国政府就真的要开始要面临就是到了10月中旬可能要违约的这个危机了。再信受损是很严重的事情，因为美国的这个美元呢是全球的准备资产、准备货币，而全世界有很多人都收藏着美国的公债，所以如果一旦美国政府开始违约了，这些公债就会出现脱售的狂潮，所以这个会对美国造成非常大的打击。所以到那个时候呢，整个股票市场了、房产市场都可能会发生大乱。所以看起来共和党到最后可能会是有条件的通过。共和党这个时候大概就要开始就狮子大开口了，看拿哪些利益来做交换。对对，就开始要求政府给他各种条件。我想到最后美国政府会同意。On this vote, the yeas are 50, the nays are 48. The motion to concur with the amendment is agreed to. Under the previous order, the motion to reconsider is considered made and laid upon the table.Republicans played a dangerous and risky partisan game, and I am glad that their brinksmanship did not work. For the good of America's families, for the good of our economy, Republicans must recognize in the future that they should approach fixing the debt limit in a bipartisan way. What is needed now is a long-term solution, so we don't go through this risky drama every few months.And we hope Republicans will join in enacting a long-term solution to the debt limit in December. We're ready to work with them. Today, the Federal Open Market Committee kept interest rates near zero and maintained our current pace of asset purchases. These measures, along with our strong guidance on interest rates and on our balance sheet, will ensure that monetary policy will continue to support the economy until the recovery is complete.联准会在9月21、22号的时候开完会，他公布 FOMC 的一个那个报告当中，我们可以看到有很多个表格。那我看了之后，大概有两个表格是最关键的，但一个就是这个所谓的他们的一些预测，对。
那反正一样，我们之后就是会有一个视创作的图，大家看比较明显。那我们在下面一样会附上这个连结，让大家能够直接就是点进去，然后把这个图跟老师说的一起做一些比对。那从这个中位数来看的话，就是实质的 GDP 的变化是 5.9， 在2021年这一就我今年的话，可是六月的时候他们其实当初的预期是 7.0， 所以代表说他们的当初的不如预期。 Forecasts from FOMC participants for economic growth this year have been revised somewhat lower since our June summary of economic projections, but participants still foresee rapid growth. As with overall economic activity, conditions in the labor market have continued to improve. 那在那个失业率的部分，其实也比预期的还要高 0.3%。 那PCE 的通膨也是高蛮多的，到 0.8， 那核心 PCE 的通膨也是比当初预期都还要高，所以从这个数据看起来 GDP 的成长不如预期，失业率又比预期的高，通膨也比预期的还要高，所以看起来这个经济的复苏并没有当初想象的这么的美好。当然这个结果头一个显示就是联准会的预测能力太差了，你看从六月到现在他的预测就离谱到这个地步，所以头一个就是预测技术太差了，第二就是比方他六月的时候太过于乐观了。为什么过于乐观呢？因为六月那个时候呢，在拜登主政之下，他开始重视要打疫苗要戴口罩，所以有一段时间呢美国的情况是好转很多。我想在六月的时候大概每天确诊人数他已经降到了大概个位数了，就是3万4万。可是从六月到现在我们发现呢它的变化非常的巨大。第一个就是拜登固然可以让一部分人愿意戴口罩打疫苗，可是坚决反对拜登人大概还占美国的一半，所以就表示他当初要大家打疫苗戴口罩的那个效力已经消失了。也碰到这顽固的这一半的时候呢，你怎么打都打不进去，所以他的预测等于是到那边就失败了。所以这是第一个，就是他为什么从7%的成长率掉到5.9%。In August, however, job gains slowed markedly, with the slowdown concentrated in sectors most sensitive to the pandemic, including leisure and hospitality.The unemployment rate was 5.2% in August, and this figure understates the shortfall in employment, particularly as participation in the labor market has not moved up from the low rates that have prevailed for most of the past year. 另外原因就是 Delta， 从印度的这种变种病毒 Delta 出现之后呢，他们发现连打了疫苗之后，它的抵抗力都没有那么强，在没有打的但是情况当然更加严重。所以 Delta 病毒肆虐之后呢，美国的确诊人数又回到十几万甚至20几万以上，所以就表示呢他的预测那个投射在这个阶段出现一个转折，才会使得他的预测全部都失败。而这个失败就表示呢美国的经济情况呢的确不如想象那么乐观。因为我看他后面的2022、2023到2024，所以他这一次预测的这么失败的情况下，我们还能够相信他后来对于明年后年大后年的预测吗？因为他看起来他觉得说在 GDP 的部分明年就会还是有 3.8， 那再来后年就是 2.5， 还有2024年是 2， 其实就是他往常就是正常情况还没发生疫情前大概的每年的经济的成长率嘛。那失业率的部分 3.5 其实也是过去在疫情前大概就在 3.5 左右。 Looking ahead, FOMC participants project the labor market to continue to improve, with the median projection for the unemployment rate standing at 4.8% at the end of this year and 3.5% in 2023 and 24. 所以他一直认为说这个数据看起来是他认为明年就会恢复正常，可是看目前这个趋势来讲好像没有办法这么的看好。现在应该这样说了，就是他的预测既然在六月失败了，所以不只是对2021的预测失败，他以后的这个预测都应该修正了。
这是头一点。那另外就是，他对于后面这几年的预测呢，其实是根据他的长期的趋势在看。所以他的长期趋势，你看到就是，不论是他的实际的长期趋势，还是预测值，都是一样的。比如说成长率 1.8， 失业率 4， 这个通货膨胀率 2.0， 就表示他认为现在的情况呢，是在疫情重大的冲击之后，现在在慢慢在反弹。今年主要是反弹，而且反弹力量呢逐年减弱，所以到了明年后年就慢慢它又趋近于长期值。但基本上你看到就是这样一个模式了，虽然每一个数字都是如此，都是从今年的高峰然后慢慢就降到长期趋势值，这个倒是无可厚非了。只是证明就是这套预测模式呢，基本上呢，因为他在六月的时候做了误判，所以后面大概只是做参考而已，没有真正价值了。因为我看他写那个他的通膨也是认为明年就会恢复到二开头，可是我看鲍尔在其实在做一些结论跟新闻讲话的时候，他其实有我觉得可以听得出来一些讯息，就是他说目前这个通膨看起来的确很高，而这个高短期间不会消失，会再延长一点。他还是认为是暂时的，可他认为过去的暂时，他可能或许认为一两个月、两三个月，可是这个暂时可能会再多几个月，好像会再延长一点。他也看到了这样的现实。As you can see, the inflation forecasts have moved up a bit in the out years, and that's really, I think, a reflection of, and they've moved up significantly for this year, and that's, I think, a reflection. Of the fact that the bottlenecks and shortages that we're seeing in the economy have really not begun to abate in a meaningful way yet. So those seem to be going to be with us at least for a few more months and perhaps into next year. So that suggests that inflation is going to be higher this year, and a number, inflation rates for next year and 2023 were also marked up, but just by a couple of tenths.就是他过去的发言呢，都是根据乐观的推估所做出来的，而且乐观推估呢，显然是全部都失败了。当然，对于成长率、失业率的预估失败，我觉得是可以想象；但是对通膨的这个预估失败呢，那是完全因为他一直认为这个通膨是暂时现象，所以他的政策始终都不调整，就是因为他坚持这是暂时现象。These bottleneck effects have been larger and longer lasting than anticipated, leading to upward revisions to participants' inflation projections for this year. While these supply effects are prominent for now, they will abate, and as they do, inflation is expected to drop back toward our longer-run goal. The median inflation projection from FOMC participants falls from 4.2% this year to 2.2% next year. 可是目前看起来呢？固然有一些因素是暂时的，譬如说供应链的断裂，这是一个你要说暂时也不见得，因为供应链断裂这个事情当然在疫情爆发之后呢是很严重，但是其中有一部分原因是因为中美这双方正在相互切割，这个切割呢只要它成功了，它就不是暂时，它是永久的，所以这个供应链的切割这件事情呢，它对于通膨的这个影响力呢，那是长久的。那另外一个部分呢，就是晶片。晶片不足，使得很多的这个产业，尤其汽车业，它的供应量突然减少了。这当然也导致汽车价格上升。但是这个晶片不足的现象呢，在疫情结束之后，会不会就回到过去呢？不会回去。原因也在于中美切割。切割之后，原来的分工不能再继续了，所以要各自为政，中国要先建立自己的完整独立的供应链，而美国呢也要在他的这个盟友里面建立供应链，所以分工的利益消失了，所以将来成本必定升高，所以晶片不足这个影响呢，有一部分短期会消失，但是有一部分呢是不会消失的。所以我还有一个就是因为这个海运这个塞船的问题，
According to new figures released by the Labor Department, wholesale inflation jumped more than 8% from August of 2020 compared to August of this year. That's the biggest gain on record since the department started tracking it more than a decade ago. Biggest increases that we're going to see has to do with anything with animals, whether it's eggs or milk or pork or beef. We have a huge problem with a lack of truck drivers. Refrigerated transport is up about 10.4% in cost. Retailers who are filling out their orders to fill their shelves are not getting what they ordered. It's estimated to be anywhere between 50 and 70% of what they order. 这海运塞船问题呢，其实也跟疫情有很密切的关系。而这个塞船是因为它检疫的这个过程很复杂，所以就使得每一艘船呢，它要通关都时间都拉长了好几倍，所以这个也是可以说是短期的问题。等到这个检疫的时间缩短了，它会改善，但是这里面也会碰到一个问题，就是这是不是也跟中美切割会有关联？所以我认为它的乐观的预测呢，不完全准确，就是也许这个通货膨胀的情况呢，会慢慢改善，可是不会回到过去，所以它的长期的估计呢，很可能要改变了，就长期趋势可能就不是2.0了，可能会提高，提高多少我们现在还不知道。那另外一个因素呢，其实也是这样我们必须要考虑，就是我们一直说过去全世界的通货膨胀呢，维持在一个低水准，是大陆的世界工厂的贡献。而世界工厂呢，不但关门了，而且世界工厂将来不再供应其他国家了，因为中美切割了。所以这个因素呢，会使得全球将来的物价呢，可能会持续上升。而如果目前中国大陆发生的通货膨胀呢，假定透过间接的方式输出到其他国家去，那么将来全球的通货膨胀率呢，可能还会更高。所以我一直认为就是目前我们不能够因为这个一些这个暂时性的因素会消失，就认为通膨会回到安定的状态。还有一个因素呢，我们也不能忽略，就是从2008年以来，美国带头撒钱，这个钱已经多到已经在全球都已经弥漫了。这个因素一定会导致物价上升，这是毫无疑问的事情。而这个因素呢，始终是联总会不愿意提的问题，所以如果他继续容忍这个低利率跟这个货币宽松政策这样持续的话，我相信通膨压力呢可能不会消除掉，可能会继续再加温，除非等到哪一天呢他开始反转，要缩债，要提高利息了，这个力量呢才会慢慢减少。因为老师，我看他们这一次 FOMC 里头开会的成员对于什么时候要开始减码，其实有越来越多人倾向于在今年，尤其他们认为说有可能，因为我看鲍尔的讲话当中，他就认为说当中我们的确有开始讨论，而且觉得下一次的会议很有可能会有一些通知或说法。 While no decisions were made, participants generally view that so long as the recovery remains on track,A gradual tapering process that concludes around the middle of next year is likely to be appropriate. Even after our balance sheet stops expanding, our elevated holdings of longer-term securities will continue to support accommodative financial conditions. 然后，那下一次的会议其实就是11月2号跟3号，所以看起来很有可能他们在那个时候就会有一些宣布喽，就是可能开始解码，因为他们看这个数据，尤其是通膨，其实不是那么的好。他其实这次已经开始做推估了。他说，如果目前这个情势还能够维持现在的状态的话，可能到明年中的时候就会缩债。那如果这个各方面的这个走向呢都不会有什么太大变化的话，到明年底会升息。所以他已经透露出来一个时间表，他只是要到11月的时候呢，要正式宣布。到底确切的升息时间、缩表时间是什么时候？当然，就是目前这个情势呢，大家看到就是好像这个纸烟不住火了，这个通膨的这个力量呢，已经超出他过去一直宣称的
是暂时性的，所以有很多这个联储会的这个成员呢已经倒戈了，已经觉得好像应该更快升息更快缩表，所以他其中有一半的成员呢事实上都认为就是可能今年年底以前就应该升息了，不过到最后呢应该还是看他的这个联储会的整体的决议，所以到十一月的时候呢他会宣布会在什么时候会缩表什么时候会升息。我的判断就是他现在已经提在这时间表呢就是明年中缩表明年底升息，可能会提前一点，比如说他到明年的这个上半年就开始缩表，到明年的年中以后开始升息，时间可能会往前提大概一季或者半年的样子。老师，我们来看另外一个图，它这个就是所谓的FOMC 他们这些参与者，然后对于利息升息的一些预测。那可以看得到，到时候观众可以看那个表上面，它其实每个圆点点就是一个成员，所以呢，它会有十八个成员，它就有十八个圆点点。那在今年2021年，看起来他们十八位成员都认为说，不会升息，还是维持在现在利率就是0到0.25之间。那明年就很明显，就是有九位认为要维持，可是另外九位就是已经有超过半数，他认为明年就是要升息了。Half of FOMC participants forecast that these favorable economic conditions will be fulfilled by the end of next year. As a result, the median projection for the appropriate level of the federal funds rate lies slightly above the effective lower bound in 2022. 而且呢，升息一码的呢有六位，那认为说要升息到两码到三码的就有三位，所以代表说他们其实有半数的人也已经认为说明年就是要升息了。那看2023年要升息的人，其实人数就是更多，维持的只有剩一位，其他就认为一定要升息，而且甚至要升到1.5%。然后2024年，所有的人都认为一定升息，而且呢，没有一个认为利息会在0.5%以下，都认为在那以上，甚至有人认为有其中一位成员认为会高到升息到2.5%到3%之间，这么的高。所以老师要像看这个趋势的话，觉得透露了什么样的讯息吗？其实这个趋势跟联准会目前的整个这个步调是一致的。我们刚不是说以前这个鲍尔他从来不会提什么时候缩表什么时候升息，那在这一次的这个会议里面呢，九月这个会议里面他已经提出来了，就是预估大概明年中会缩表，明年底会升息。而这样的一个说法呢，事实上在目前这个情况来看的话呢，好像他已经逐步在松动，对他一直强调通膨只是暂时现象的这个说法呢，他已经慢慢在改口了，他可能会把这个暂时呢稍微拉长一点。所以现在你看到这个联储会的成员里面呢，他们有一半认为明年可能会升息，就是这一半呢，事实上就是让鲍尔他改变他的口气的重要原因。而这一半的人，他们说明年升息，事实上没有违背他所说的就是明年底可能会升息的这个说法。所以我觉得基本上呢，明年中或者明年会缩表，这可能是相当确定的事情。而升息的时间呢，拉前到明年年底也是有可能的事情。至于再往后呢，就表示这个通膨的这个走势呢，显然不像我们所预期的那么乐观，会降到2%，它可能会持续在上升。People are feeling the bite of inflation right now when they buy groceries, when they buy gas.All of those things, and they think if this stuff passes, this massive spending and tax bill, that inflation is going to get much worse. This woman says her grocery bill has been slowly climbing over the past few weeks. The prices are just so high. Everything just seems to be $1 to $2 higher. Prices are going up high. What have you noticed a price increase? Like what goods? Everything. 而这持续上升，事实上包括连长期趋势可能都已经往上调整了。所以到那个时候呢，那市场就必定要反应，因为如果通膨始终在2%以上的话，那市场的这个利率呢一定要在2%以上更多一点，
所以这些这个联准会委员呢，他们的看法基本上也是如此，就是认为这个物价上升的这个走势呢不会再回头了，它将来呢大概会持续不断的维持在一个比较高的水准，而因此呢市场的利率呢也应该是保持在比较高的水准。那他们为什么会到2024年会认为利息会调得这么高？其实如果它的这个通货膨胀率在2%以上的话，这个不算很高哎。因为我看2024年的话有蛮多，就是有6位认为会在2到2.25之间，对，就是他们认为到时候通膨应该不会在二以下了，所以必须要让市场的利息呢，让央行的基本存款利息呢也应该调到2%以上，否则它变成负利率了，就是说到那个时候它的负利率政策应该不维持了，应该开始要跟随市场利息的脚步了。老师，那像我们上次有提到说台湾目前是1.125嘛，那所以1.125的话，就是看起来如果以明年的话，纵使他们升到所谓的0.75，那我们不会动吗？我们基本上都是在还是蛮低的，我们在跟随这个美国的脚步。但是呢当联准会升息跟升息之前应该已经缩表了，当他缩表升息的时候呢，全球的资金市场会有大的波动，这个大的波动呢就表示就是风向转变了，资金从宽松开始收紧了，而这个资金从宽松开始走向收紧，这条路只要踏上去了大概就不会回头了，就表示市场的资金会越来越少，这时候就会有很多人就开始要调整他的资产的这个配置了，他可能会开始把一些过去在低利率之下他所投资的这个项目呢开始要缩减，开始要应对比较高利率的项目，所以这时候很多资金呢它开始要在市场里面或者市场之间移动，当然很多人呢会因为美国率先缩表升息了，所以很多资金就从外国就开始涌向美国，所以各国的这个资金都发生短缺的现象，如果台湾也是如此的话，就表示呢台湾的这个资金供给呢开始紧缩了，所以台湾可能会被迫要升息，甚至为了要维系资金不至于快速从台湾流出，可能升息时间会更早，而且升息的幅度会更大，所以我觉得台湾不见得就会完全跟着联准会的升息的那个幅度调整，可能会因为资金的流动，市场跟市场之间的竞争，可能会让台湾的升息的时间会变得更早。所以我们不能看说例如说联准会升到0.75，我们1.125就还好，我们可能因为我们资金不够，所以要来借资金的人他必须要花更高的成本去取得，所以我们可能也是差不多会一起跟着调升，不见得是资金不够，而是因为如果你的资金开始外逃的话，你会出现让新台币跟美元的汇率会大幅度的变动，所以通常都会想办法稳住这个资金，让它不会逃得太快，因为资金逃的话我们新台币就贬值嘛。对，可是台湾不是还蛮喜欢贬值的吗？我看政府对于升值一直很敏感然后对于贬值好像没什么反应，那是过去，因为现在呢我们一直在美国的密切注意之下，所以台币的升贬现在都非常的小心，如果台币大幅度贬值的话我们会受到美国的谴责甚至惩罚，所以我们还是要想办法维系就是台币对美元汇率不会大幅度改变，而且如果台币大幅度贬值的话可能会让通膨在台湾开始助长，如果到时候台湾通膨已经成了一个问题的话，那就更加不敢随便让台币贬值，因为一旦开始缩表的话它就会从目前每个月买1200亿就开始减少，通常是每一次减少100亿或顶多减少到150亿，所以你要把1200亿全部都减完的话需要8个月，如果是每个月100亿的话就要需要1年，因此你从这边来判断就是什么时候开始缩表，然后过了8个月到1年就会全部都结束，那到底什么时候会缩表呢？我们的估计大概就是今年是不会了，应该从明年开始
慢的话明年中，快的话明年的第一季。如果是明年第一季的话，如果用每个月150亿这个缩减的速度的话，就是8个月之后，就到明年8、9月就会结束。那如果是每个月只减100亿的话，就要到后年才会完全结束。所以等于是他在缩表减码的时候，不会说等到通通减完他再升息嘛？他那个利率其实是看市场的资金嘛，可能他缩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利率就开始会调升这样子。其实只要从一缩表开始，整个市场就大幅度波动了，因为大家都习惯于过去从2008年到现在这种长期宽松的这个政策，已经十几年了。而这种长期宽松政策一旦开始转向的话，很多人的这个反应都是很激烈的，所以在这么激烈反应之下呢，市场利率不会慢慢的调整，它可能会发生激烈的波动，所以不见得是等到这个缩表结束才会升息，有可能更快。所以按照他的国也是差不多间隔半年的样子，就是缩表半年之后就要升息，至于会不会更快，要看当时的情况而定。所以老师，像很多观众都很关心说，那这样老师看对于台湾房地产的趋势会有什么很大的变化吗？就我们一直在强调一点，就是在一个长期资金宽松的大环境当中呢，有很多资产都早就泡沫化了，因为偏低利率让很多人买不该买的房子，或者本来不该买去买房子。而一旦这个资金从宽松转向紧缩的话，利率升高会使得这些人呢，他没有办法再维持他的这个利息的负担，他可能会因此被迫要脱手。而且当资金从宽松转向紧俏的时候呢，这个市场本来就会有一个开始要这个收缩的这个倾向，所以一方面市场开始收缩了，因为钱不容易，不像过去那么容易贷到了。一方面有人开始要断头，要脱手他的这个房地产，也会使得这个市场它的供给量会出现大增的现象。所以一旦资金从宽松转向紧缩，市场一定会波动，而这波动呢，有时候非常猛烈。那即使不是猛烈波动，也表示这个市场里面的行情呢会逐步在下降，而这个下降呢，如果到了它最后，它这个宽松完成完全都已经停止了，甚至开始在紧缩了，或者到利率回到了一个比较高的水准，这个时候呢，可能整个市场的这个行情呢会慢慢要回到十几年前的状态。所以你看到今天从2008年到现在涨了多少倍了，所以这个跌幅应该是蛮惊人的。所以我们可以说，或许鲍尔他11月有宣布说要减码的话，那纵使明年开始减码，今年看起来台湾的房市应该还是会往上，因为我看最近的房价都还是在往上的这样的趋势，所以应该说今年可能房价不会有太大的变化。可到明年的时候，纵使鲍尔他说11月宣布啦，那他可能也不会这么及时的反应吧，应该及时反应比较会是在股市上面，然后房市的话可能就是明年可能减码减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大家已经开始就是看到就是升息的情况开始出来的时候，这时候房市可能就会比较有一些波动了。其实一宣布的时候就会有宣告效果，这个宣告效果当然首先会冲击到股市，因为股市是对这种讯息最敏感的地方，而房市呢应该也开始让大家有所警觉了，所以有人就会提前就开始去处理了。所以房市的波动呢应该不会等到它真正开始缩表的时候，可是呢当它宣布要缩表的时候呢，同时它会表示就是通膨的情势呢超出它的预估，所以大家开始对于未来的通膨呢开始有所警惕，而碰到通膨要升高的时候呢，买房子通常是保值的手段，买股票也是保值手段，所以现在是两股力量在那边交错，而这两股力量呢也可能是一开始就收缩力量会比较强一点，所以会下跌的比较厉害，然后慢慢那个保值的那个力量呢慢慢加强，所以又会使得这个市场呢慢慢趋于稳定。所以到最后到底房地产的这个市场呢到底会有怎么样的变化呢，应该说它的变化呢
不会太巨大，可是它会缓步的往下降，原因就在于资金的这个流量呢一直在减少，宽松的这个货币一直在回收，所以市场的这个等于是那个水呀、一直在往下落，所以最后落到简单落到原来那个水准的话，房价股价也会落到原来水准。因为我刚刚早上的时候，我同事还在问我说：“哎，他有多买一个房子在出租，然后房仲因为现在行情好，房仲一直希望帮他买，然后他问说：‘哎，那到底要不要买？’因为他现在出租的租金足以付房贷了。然后我就跟他讲说：‘如果你是要放长的话，我是觉得 OK， 反正你是获利的吧？那房贷对你而言也不是负担，我觉得应该还好。可是如果……你可能自己还要给付很高额的房贷的时候，可能他就自己必须要考虑，所以他可能就是我们可能还是要去看说你自己个人的负担能力，如果负担能力不是那么的好，你买了超出你能力的房子的时候，你可能就要考虑到底要不要做一些调整。那如果你能力是可以负担，看起来也是还好吗？不过他漏了一个关键，这关键就是利率会不会一直维持这个水准？我们前面也提到过，我们说如果在目前这个情况之下，你能够到银行去借到固定利率的话，你赶快去借着固定利率，因为通货膨胀来了，利率一定会涨。那如果你没有借到固定利率，你是机动利率的话，等到利率上升的时候呢，你的房贷就不是今天这个样子。所以说今天你的房租跟利息可以互抵，那是因为今天的利率很低，如果利率加一倍或者两倍，你还能抵得了吗？我看大概是抵不了了。我们在前面提这个徐家印这个情况的时候，有一点是他给我们的启发，就是这个人呢，他每一次一碰到危机，他就疯狂的去扩大，他每一次从危机里面都赚到最多钱。这个他的这个方式呢，事实上我们联想到就是在台湾被 SARS 侵袭的时候，当时很多人就赶快就脱手他的房地产，对不对？所以有很多人在那次发大财，他在房价跌到最低的时候他赶快抢进，就后来就一直往上涨。所以每一次有一个重大的这个转折的时候呢，通常都是你要抢好机会的时候。所以如果他觉得现在呢他的房价不错，而利率呢可能将来他会受不了，也许他可以做了一个选择，就是我趁着高价的时候我就把房子脱手了。然后如果真的开始这个缩表了，开始升息了，开始出现一个房地产市场的一个大转折的时候，你再趁低再把它买回来，也许就可以使得你的将来你能够负担的这个房贷跟你的这个应该付的高利息可能又可以相抵了。因为如果到时候房价跌个一成两成，那么你就可以把你一个中间这个差距呢把它消除掉。可是到底缩表之后房价会怎么样走，现在没有人看得清楚。我们只是推断，就是房市应该受到冲击，应该有一个大的转折，但是到底有多大的转折没有人可以预料。大家好，我是中天全球政经周报的小林。那今天要特别提醒大家一个消息，就是每周日晚间六点，那知名经济学家马凯教授来上我们的节目，为大家解析全世界的总体经济趋势。但是也因为他非常受到大家的欢迎，没想到有人呢就盗用马凯教授的照片，在 LINE 的里头开了名叫做马凯线上课堂家这样子的社群，那里头呢竟然在分析台股的一些个股的走势。那这个消息马凯教授知道之后呢是相当的讶异，因为我从来没有在 LINE 上面开过课，所以有任何人用我的名义来开课，那是一种欺骗行为，那是对我的污蔑，也是对观众的一种诈骗。我觉得我们大家都应该唾弃这样的行为，应该完全不要受他的诱惑，应该只要有机会就加以谴责。
那马凯教授在8月16号下午的一点多也正式到台北市内湖分局报案了。台湾如果不拿印度这个一二月的这个情况作为一个引荐的话，我觉得台湾真的需要担心，因为现在芯片这么短缺，而他的工资也可能不是很高，甚至更低，市场也许还够大，也许他就到那边去了。不过我个人是倾向于就是从今年到明年发生通膨的压力是不断在增大。知名经济学家马凯教授在中天，美国十年期公债它的殖利率上升的时候，最先倒霉的就是那些科技股。美国的印太战略其实它越来越明显告诉你，我就是要取代一带一路，风险高的就尽量不要碰它。比如说房市风险很高，股市风险很高，你尽量不要碰它。他们说这次牺牲的这个立场看起来有很明显的这个拜登的这个色彩。掌握全球脉动，世界总体经济趋势，国际区域情势变化。我是马凯，我在全球政经周报。